我叫郭建国，我叫唐子成，我现在在资策会的系统所的智慧体感组实习。那我们的题目是Majhong Mentor。就是有一次在打麻将的时候，我是新手，所以我凑不太出来到底我听什么牌，或我有没有胡牌。我就想说，是不是可以设计一个麻将的智慧眼镜的 APP， 然后可以辨识出到底我听什么牌或我有没有胡牌，可以很快的告诉我答案。我们主要是使用到影像辨识的技术，我们会先把麻将牌拍起来，然后再放到训练好的模型里面进行辨识。那辨识完结果会放在，就是会显示在智慧眼镜上面。我们有写一个 APP 可以在执行在智慧眼镜上。胡牌，胡牌，未来可以增加广度，辨识人家打出来桌上的牌，或是别人碰吃的牌。另外就是我们现在只有条，那我们可以增加牌的多样性，万、筒，还有字，东南西北等等。另外就是我们可能会去辨识扑克牌、围棋或其他棋类游戏，增加我们就是应用上面的东西。